奔驰和宝马它们的质量呢，到底谁好谁坏？老吴从事汽车维修这个行业整整21年了。今天呢，我站在一个很中立的角度给大家做一个评价啊。老吴觉得，在任何档次、任何价位，奔驰的质量都要比宝马质量更好。那么老吴讲的仅仅是质量啊。评论区其实有很多杠精一直在跟老吴说，他们家里有一台宝马，20万公里没有漏油、没有漏水、也没有烧机油，没有任何毛病。其实我想告诉大家是。我们说的故障率是指概率啊，我们说的概率啊，一定要经历维修成百上千台车辆，我们才能说一个比较。其实最简单的是啊，大家都知道啊，不管是老款还是新款的宝马，那么它总有几大通病。例如老款的宝马基本上都会漏油、漏水、烧机油，那这种概率没有100%啊，老吴觉得可以达到70%。新款的宝马漏水基本上它的故障概率可以达到90%，只是时间问题。如果说你跑到了15万公里，你的新款宝马还没有漏水，那么恭喜你，你非常幸运。第二点是，我们的新款宝马啊，它的空调经常会出现不制冷，那么这个是什么原因呢？是它的蒸发箱泄漏。老吴见过最新的，仅行驶了2万公里，它的蒸发箱就已经出现了问题。那么更换蒸发箱啊，要把整个仪表都拆下来，非常麻烦，价格也非常昂贵。这就是一个血淋淋的教训啊！这是一台新款的宝马740，搭载的是这款 B18的发动机，就是因为漏水啊，没有及时停车，所以导致发动机的温度过高，从而导致发动机彻底损坏。我们需要进行一个大修处理啊！大家看一下这台发动机啊，大修起来价格非常昂贵。反观一下奔驰啊，不管是老款还是新款的奔驰，老吴可以说出来的通病实在是不多。那么大家也看到老吴很多视频啊，基本上老吴从事奔驰啊，从老吴手上过掉的总有几百上千台。那么整体的故障率呢，其实很简单啊，新款老款它的节温器都比较容易损坏。另外一点，很多奔驰啊冷车起来的时候哗啦啦的异响，那么它的链轮也比较容易损坏。还有少许奔驰会出现漏油。那么最常见的呢，就是老款的3.0自然吸气那款发动机容易出现拉缸。我们很少听到奔驰漏油漏水，特别是烧机油。那么从这个情况来反映，奔驰整体的故障概率比宝马要低很多。那么其实老吴单纯讲的是质量，那么质量奔驰比宝马好很多，但是老吴并不认可别的奔驰会比宝马强。那我们评断一台车的好与坏，那么其实它有很多方面啊，不光是质量，还有它的底盘调教，还有它的操控性，还有它的舒适性，还有它的用料。老吴觉得宝马的整体底盘质感要优于奔驰，并且宝马的操控和它的提速性，还有它的变速箱换挡的平顺性都要好于奔驰。那么这样得出一个结论，就是当你选择一台好开的车，那么宝马。如果说你选择奔驰、宝马、奥迪之中质量最好的，那你选奔驰。你觉得到底是宝马好还是奔驰好？欢迎评论区给老吴留言，我们一起来讨论。